孙哥的最新预言给我们画了一张未来4大投资风口爆发时间表，看完之后你会跟我一样如此兴奋。万万没有想到，现在的孙宇晨的预言能够炸裂的影响整个全球投资圈。他的最新预言原话是：普通 AI 已经接近尾声，未来10年真正的超级风口不在虚拟世界，在物理世界，物理 AI， 并且给出了未来的4大赛道，他自己就已经砸了10亿美元进去。10年前他让年轻人别买房，去买英伟达和比特币，10年后英伟达涨了240倍，比特币翻了不知道多少倍。去年他说短期缺芯片，长期缺能源，永远缺存储。今年存储板块翻倍暴涨，3D 一年涨了50倍 ，HBM 订单排到了2028年。有人说他是嘴炮加镰刀，那你不得不佩服他的产业嗅觉。英伟达、存储、能源每一次都比市场早2到3年看到拐点。孙哥的项目可以不碰，但孙哥指的方向值得认真琢磨。那首先什么是物理 AI？ 以前的 AI 活在对话框里，你问他问题，他帮你写 PPT， 画个图，干完了，他还是屏幕里的一个符号，这就是虚拟 AI。而物理 AI 是给 AI 装上真实的身体，走进工厂打螺丝，飞到天上送外卖，跑到仓库搬箱子。他不再是会聊天，而是会做事。英伟达黄仁勋在最新的演讲里17次提到物理 AI， 直言这是 AI 的下一个拐点。同时，孙宇晨还给出了未来的4大核心赛道。首先是具身智能，也就是人形机器人，它是物理 AI 的身体。孙宇晨的判断非常直接，别追整机厂，整机厂往往2年后会死一大片，要盯着核心零部件，谁造机器人都得找谁买零件，这才是卖铲子逻辑。2026年，具身机器人进入爆发期，宇树科技人形机器人出货5500台，全球第一。马斯克 Optimus 7月底开始量产，年底冲到5到10万台。黄仁勋喊出2035年全球10亿台人形机器人的目标，2个全球最顶尖的人同时压住同一件事，这种共振不多见的。那产业线索在哪呢？执行器和减速器，比如 Harmonic Drive， 它是特斯拉 Optimus 核心供应商，技术壁垒极高，几乎所有高端机器人都要用它的减速器。电极看无框力矩电机，谁造机器人都得买轻量化材料，而稀土磁铁、乳铁盆这种稀缺材料就是物理 AI 时代的石油。第二，无人机，它是物理 AI 在低空领域的眼镜蛇手。无人机是孙宇晨眼中物理 AI 第一个跑通商业闭环的形态，市场向军事和民用双向成熟。低空经济这个赛道市场规模马上要突破2000亿，美国正在大力投入无人机，订单正在疯狂验证，订单在哪，钱就在哪。赛道3，空间计算，它是物理 AI 感知3维世界的基础，这是4大赛道里最容易被忽略但最重要的一个。机器人要走路，无人机要避障，都必须真正理解3维物理世界，没有空间计算，其他3条线都跑不顺。苹果的 Vision Pro 开了个头，但真正的机会在工业级空间计算。工厂里每个零件的位置，每一台设备的姿态都要实时捕捉重现。英伟达的 Cosmos 平台，特斯拉 FSD 感知系统都在干同一件事，像3D 视觉传感器和惊雷达，这些是机器人导航和自动驾驶的眼睛。黄仁勋正在为物理 AI 装出全套工具链，机器人仿真，数字孪生。孙宇晨说他是物理 AI 的军火贩子，一个在商业端，一个在资本端，这不是巧合，是产业链上下游的共振。赛道4，太空探索，这是物理 AI 的终极延伸。孙宇晨自己去年坐飞船上过太空，他亲身体验过的事不是画饼。他认为未来 AI 的竞争一定会延伸到太空维度，并特别提到了即将 IPO 的 SpaceX， 目标估值直奔2万亿美元，这可能是人类历史上最大的 IPO。其次是 Rocket Lab，Q1 营收同比暴涨63%，除了商业发射，还大量制造无人机和卫星反应轮、太阳能电池板，近期拿下美国太空军9000万美元战术卫星合同，积压订单已达22亿美元。所以孙宇晨的核心逻辑其实就3点：首先是卖铲子的逻辑，物理 AI 时代，别追整机厂，盯核心零部件，不管谁造机器人都得找他们买电机、解速器、石材，不管谁搞无人机都得用他们的芯片、传感器、电池，算法可以开源，供应链没法开源。其次，两光压住策略，不做选择题，2个都要。在机器人领域，同时压住特斯拉的硬件身体和英伟达的双翼大脑；在无人机领域，紧盯军用和民用；在太空领域，一手 SpaceX 产业链，一手卫星基础设施，赛道确定，两光卡位。最后是顺着产业链往下摸，英伟达往死里买 HBM， 存储暴涨50倍；英伟达推液冷，液冷供应商起飞，物理 AI 也一样，找谁在接订单，谁在扩产能，谁在给设备厂供货。说白了，孙哥的项目不要碰，他发的币不要买，但他给的产业链分析框架真的可以当望远镜用。物理 AI 不是概念，炒一波就走。老黄收摊了算力，孙宇晨压上了资本，工厂主掏出了订单，各大机器人已经开始不断证明机器人真能干活。2025年全球物理 AI 相关融资已超100亿美元 ，IC 预测未来几年相关投资将达1万亿美元级别。4大赛道，机器人和无人机离钱最近，空间计算和太空探索偏中长期。问题永远不是判断，而是敢不敢在没人确定的时候先动。